新闻早报，新闻早知道，这里是吉林卫视正在直播的早间新闻新闻早报，我是左晴。今天呢是2021年12月26号星期日，欢迎您扫描屏幕右下方的二维码，关注本栏目官方微信公众号 JLTV 新闻早报，也欢迎您通过即时网和即时通客户端同步收看本栏目。那好，节目的开始，我们首先来关注天气。省气象台预计，今天白天到夜间全省多云有时晴，沿边地区有3到4级偏西风，其他地区有2到3级偏西风。长春多云，最高温-15度，最低温-20度，低温持续，提醒您注意防寒保暖。好的，了解完天气，来看新闻。欢冰乐雪看吉林，隆冬时节，松原市的查干湖上是一片热闹景象。每年这个时候，当地渔场的渔工和附近群众都要在辽阔的冰湖之上进行大规模冬季捕鱼作业，打冰眼、下大网、马拉绞盘，古老的渔业文化历史悠久。下面我们来看记者昨天在现场的报道。今年的查干湖冬捕又如约而至了。今天根据天气预报来看的话，最低的室外温度-30度。大家可以看一下我脚下踩的这个湖面，也就是冰面。现在整体的这个冰面的厚度已经是达到了半米以上。今天一早我和我们的同事啊，很早的时候就跟随冬捕队上冰了。我们看到呢，他们是乘坐着这个马车来到了冰面之上，迅速的这一支冬捕队的40-50名渔工师傅就各自分工，把千米直径的大网一点一点的展开。而这50名渔工师傅们，每一个人他们都是身兼数职的，有的人现在在打这种冰川啊，在抄冰。有的呢是把这个穿杆、扭锚、走钩进行一个密切的一个配合，在冰下来行网。现在通过这个网旗的方向看呢，渔工师傅们一点一点的已经把这个水线拉上来了。这个水线下边牵引的就是冰下的千米的大网，穿杆也是已经出水了。穿杆和水线的出水，就意味着现在一号网的整个的千米大网已经是很快就要从出网口拉上来了。那今天呢，也是整个查干湖冬捕队4支冬捕队应用小眼网捕鱼的最后一天了。入冬以来，气温骤降，将查干湖凝成了白色的冰原。冬捕的季节到了，每天从凌晨开始，延续千年的渔猎文化在冰封的湖面上延续。鱼把头的号子一响起来，千米巨网缓缓在众人合力下破冰而出。而经验丰富的鱼把头往往依靠代代相传的经验，在布网时就预示了丰收。过去啊，我们从打鱼开始，我们参加工作开始就跟老鱼工学习。后期啊，跟我师傅学了几年，就是我师傅带着我，带着我们教我们学。今年刚刚成为鱼把头的马文岩是查干湖渔场里最年轻的把头，和在湖边长大的青年人一样，对这片水域有着深厚的感情。我对查干湖就是一份独特的，就一份心情，因为我感觉查干湖是我生我养我的一块地方，就是能把家乡呢建设的越来越好，就是我应该是作为查干湖后辈应该做的一份心吧。绵延千年的查干湖渔猎文化心口相传，每一任鱼把头都有自己独特的经历。热情淳朴的查干湖人依靠勤劳的双手，使冬日里这片白色冰原因鱼而美，把我们这个渔猎文化发扬光大，帮他失传。所以说我们现在就是每个把头那个手下都带领个徒弟传承下去，是吧？为了我们的子孙后代，都让他年年有余嘛。每年的查干湖冬捕季，四面八方的游客都涌向了查干湖。游客们除了在查干湖买湖鱼之外，还愿意在附近的农家乐坐下来吃一顿查干湖的全鱼宴。不少村民抓住了商机，一起来看报道。今年将近60岁的孙向武，5年前开启了农家乐，如今正值旅游旺季，各家的生意越来越火。就拿孙向武来说，小店的日营业额能达到2-3万块钱。那一年有定40万。嗯。那就是定吧，提前必须得食材都得准备出来。每天虽然累点，但是看着自己的腰包鼓起来了，孙向武的心里也是美滋滋的。在查干湖镇西索恩图村，和孙向武一样做起农家乐的村民还有很多，已经在村里形成了接待功能完备的农家乐及民宿产业。现在查干湖周边的村庄环境变好了，夜晚亮化也漂亮，成了当地名副其实的小康村。
我们茶干湖镇西索恩图村现在民宿可达到81家，日接待旅客量达到20000余人，人均年收入达到3万元。冬日的吉林赏冰玩雪的项目不胜枚举，每年冬季长春世界雕塑园内的冰雕作品也颇具看点。这部第6届中国长春冰雪雕塑作品邀请展上，36件冰雕作品为长春世界雕塑园增添了不少活力，一起去看看。在本次冰雪园雕塑情第6届中国长春冰雪雕塑作品邀请展送选的260件作品方案中，36件作品成功入围。今年呢，大多都是来自于吉林、沈阳、哈尔滨、合肥、银川的各位选手。今年的国际冰雕作品呢，比往年要上升了很多层次。现场各种各样的冰雕看得一模是眼花缭乱，而且啊，这些冰雕作品可以说惟妙惟肖，不仅是从做工到每一个地方都非常的精湛。那你要问一博最喜欢哪个作品，那我就告诉你啊，一定就是我身旁的这个了。为啥？我们来看一下，这现场是既有龙虾又有面，那支出来的这两个呀、就是筷子，就是各种食材啊，就是中国的这种美食文化汇聚出来的，还有各种什么类似于窗花，然后坐在他的桌面上，冬奥会，然后设计了5环，然后那个熊猫的一个运动感出来。冰雕这一块就讲究的是一个透，然后我们这一次就是比上一次呢，就是更透了，不管是透光也好，还是造型的透也好，更贴近冰雕的一个特性。那同时啊，在一博身后我们也可以看到园区的铲车正在工作着，那正在做的呢就是园区今年所打造的冰雪新乐园，计划用雪量呢达到了10万立方米，计划用冰量呢达到了5000立方米，预计呢将会打造成长春市区内最大的冰雪乐园。今年雪季以来，我省东部地区依托得天独厚的冰雪资源，进一步深挖细作，创新冰雪旅游项目，提升冰雪文化内涵，为我省冬季冰雪旅游再添新活力。从雪季开始，长白山国际度假区滑雪场就相继迎来了众多滑雪爱好者。景区负责人谢华许告诉记者，今年滑雪场的雪具更换量超过15000件，压雪机等大型作业设备也全部进行更新，同时增加巡逻队员和监控设备数量，进一步提高游客们在滑雪过程中的安全性。今年我们把品牌和雪具款式它的型号全部都统一了以后，其实对客人自身的滑雪体验是有一个非常非常好的一个帮助的。为了给游客们提供更多游玩选择，雪场还专门开辟了有冰钓、雪地摩托车等项目的雨雪乐园。因为我们来到这儿的客人有一些老人，有一些孩子，他不一定全能体验滑雪，但是他都能体验雨雪，相当于在丰富客人的冰雪体验的这么一个旅程。在以打造东北民俗、体验东北特色为品牌的锦江木屋村，热情的村民们用热乎乎的土炕、香甜酥脆的煎饼招待游客。同时，村子进一步将当地民俗文化、木邦文化与冰雪旅游衔接，为游客带来全新旅游体验。而往年以观天池、赏瀑布、滑野雪为主要项目的长白山及周边景区景点，今年也专门增加了体验内容。位于2道白河镇的长白山冰雪运动主题公园内推出的百米人工冰壁，加上诸多冰雪娱乐项目，为游客们体验吉林冰雪增添乐趣。主要的想法就是，我们游客到长白山看完天池、看完瀑布之后，在这儿有玩的、有乐的，同时呢，不同需求的游客都能找到需求。在通往长白山的高速公路第一门户辉南服务区，全新打造的冰雪之约主题服务区。过往游客不仅能够欣赏冰雪主题微景观，服务区内免费提供的冰雪地图也能为游客玩转吉林冰雪提供便利。今年雪季以来，我省冰雪供给不断丰富升级，相继推出了集游、集行、集星玩雪等8大类48条旅游项目，带领游客开启极致玩雪体验。我省还借助云上雪博会整合线上资源，继续拓宽国内冰雪旅游客源地市场。眼下，伴随着通化万峰滑雪场开业，延边先锋滑雪度假区完成升级改造，茶干湖、嫩江湾、三角龙湾等省内重点景区升级冰雪夜台项目，一个有的玩、玩得好的吉林冰雪新天地正张开怀抱迎接八方游客。
在第16届中国长春电影节期间，影片《零度极限》举行首映式。该片由香港导演叶伟民执导，演员韩庚、尹昉、郎月婷领衔主演，吴京、李晨、姜武特别出演。影片讲述了知名滑雪选手林峰因一场事故，职业生涯陷入谷底，在一群青年学友的帮助下，最终突破极限，破茧蝶变的故事。影片主创团队邀请了国内顶尖专业滑雪选手作为技术指导和替身。 U 型道腾空旋转、坡面技巧、1440度内转抓板、时速超70公里的单板障碍追逐等高难度滑雪场面都会在本部影片中精彩呈现。该片将于2022年1月14号在全国各大影院上映。新闻早报热点早知道，来关注春运的消息。日前，交通运输部相关负责人表示，2022年的春运客运量将有大幅度的增长。交通运输部将多措并举，确保疫情不因春运扩散，让旅客出行顺畅、安全和舒心。2022年春运将从1月17号开始，至2月25号结束，共40天。据初步预测，全国春运客运量较2021年8.7亿人次有较大幅度增长，甚至将超过2020年的14.8亿人次。确保疫情啊不因春运扩散，督促指导客运和客运场站经营者严格查验旅客的健康码，及时增加进站安检的通道，按规定落实交通运输工具分区分级的载客率的控制、消毒通风等要求，加强在途的疫情防控，严格落实公路水运口岸入境运输客停货通政策，把牢外防输入的关口。春运期间，交通运输部将指导各地加强客流高峰时段、易受恶劣天气影响路段、事故多发路段路网运行监测，多渠道发布路况信息，对重要通道、重要节点通行实行管控，保障干线公路网畅通有序，努力保障旅客出行的舒心，加强客运枢纽场站、旅游景区等重点区域运力投放和应急调度，强化城市交通与铁路列车、民航航班的衔接协调，坚决杜绝出现旅客大面积滞留现象。交通运输部还将加强与人社等部门沟通协作，为集中返乡农民工提供点对点运输服务，开展联网售票、定制客运服务，强化老幼病残运等特殊旅客服务。来关注三星堆考古。这两天三星堆又上新了，从2020年10月9号开始，三星堆新发现的6个器物坑陆续启动发掘。一年多已经过去，截至目前，三星堆3号、4号和6号坑已经结束田野发掘，进入实验室清理阶段，而5号、7号和8号坑仍进行着田野发掘，并不断发现新的全新器物。八号坑内就发现了一条虎头虎脑的青铜龙，中国青铜时代的其他遗址里从未发现过这种器物。随着叠压的象牙被逐一提取出土，今年10月份，八号坑中部一个三角形青铜底座逐渐显露出来，而底座角上还站着青铜小鸟。起初，考古专家一度以为底座之上可能是一棵神树。经过为期1个半月的发掘，一件龙形青铜像最终显露出来。而且这个龙的形态有点奇怪，就是它头呢有点像一个老虎头一样的，而且这个耳朵呢也是这种老虎的圆耳朵，头上长着一个比较长的一个犄角，这是它的比较圆的耳朵，眼睛在这里，嘴部呢是有衔了一个，这个比较特别，它是在嘴里面衔了一个像刀一样的一个东西，现在相当于这个龙的侧面对着我们。明明是一条龙，却虎头虎脑，前足端立在三角形底座上，躯体上扬，整体造型敦厚又带动感。3000多年前的三星堆古蜀人用青铜定格了这条飞龙即将落地的飘逸瞬间，有点像一号神树上面有一条龙是从神树上面向下从天而降的时候呢，它也是身体是朝上的。总体来说呢，我们现在推测这个器物并不是完全的全部的部分，而只是一个更大器物的一个基座或者底部的部分。据介绍，这件虎头虎脑龙形象高约80公分，
如此大体量仍不是一件独立完整的青铜器，那残缺的部分又在哪里？龙形象的飘逸造型成了专家寻找答案的关键线索。与之相隔约半米，就是三星堆明星文物顶孤行尊蛇身人像。人像双手撑在方形底座上，身体向上翻转。另外，龙形象身前无配重，身体主体超出基座，为确保重心稳固，极有可能通过龙后足连接倚靠在其他器物上。而顶孤行尊蛇身人像现在高度就有1.5米，头重脚轻，同样需要倚靠在其他物体上才能保持稳定。从总体的造型逻辑来说，这一套器物和这套器物看上去是比较相似的，极有可能，当然这也是目前的一个推测啊，极有可能是一套器物，对，就是它可能最后要连接在一起，互相来依靠一下。专家目前猜测，虎头虎脑龙形象和顶孤行尊蛇身人像之间可能为立柱造型构建。如果猜测最终成立，这将成为又一件体量巨大的三星堆青铜器。下面来看一组新闻现场。近日，在云南昆明，一位老人在登上公交车不久后突然晕倒在地，乘客急忙求助车长紧急救助。公交车载视频显示，当天中午1:37，这位老人在昆明学府路理工大学北门站上了70路车，还没坐稳，老人就出现不适，一直在干呕、拍胸、站立不安，仅仅半分钟的时间就晕倒到车厢里，脸色发紫。车长见状，急忙拨打了120和110。然后当时还看了老人嘴里面还有一些异物，一大坨一像糯米之类的吧，噎住。我在他背上稍微拍了几下，然后当时就吐出来，吐出来然后就稍微有点好转了。在朱师傅的帮助下，老人嘴里的食物得以吐出，状态有明显缓解。我怀疑的是，可能是老人上车的时候还在吃着东西，看见车来了，就一口把它推下去，可能这个东西就卡住了。在一名乘客的帮助下，朱师傅将老人搀扶在座位上，随后民警和120医生先后赶到现场，老人随后被送往医院做进一步检查。多亏了好心人的救助，才让老人化险为夷。同样暖心的一幕还发生在广东佛山。近日，一老人被车撞倒后心脏骤停，由于附近医院的救护车外勤未归，医护人员推着车床是一路狂奔赶到了现场，在黄金4分钟内迅速抢救。事发时，佛山市第二人民医院接到120求助电话，但由于当时医院的救护车均已外出，急诊医护人员当机立断，推着车床一路狂奔，3分钟后赶到现场。当时去到情况肯定是很紧急的，因为确实就是一个心跳呼吸骤停的状态。见此情形，医护人员迅速将其抬上床，随即跪在床上为老人做心肺复苏。确实是第一次有这么一个情况，因为当时我也在想，如果有救护车会更好，但是没办法了，所以就毫不犹豫的就跳上去了。经过抢救，老人的心跳成功恢复自主跳动，从医护人员到场到入院抢救再到老人心肺复苏，整个过程不超过10分钟，目前老人正在接受进一步治疗。下面来关注交通安全。前不久在重庆，一辆电动车被一辆专项作业车撞上，幸亏驾驶员正确佩戴了头盔保护了头部，在事故当中没有受重伤。当天下午13点左右，王某驾驶专项作业车行驶至一处路口时，与右侧正常掉头行驶的杨某所驾驶的电动摩托车发生碰撞。所幸杨某正确佩戴了安全头盔，避免事故中头部受伤。事后，民警第一时间来到案发现场进行车辆数据检测采集及测量。随后经过了解发现，王某驾驶车辆闯红灯通行是事故发生的主要原因。因王某违反交通信号通行，负此次事故全部责任，依据《中华人民共和国道路交通安全法》第90条，对王某驾驶机动车违反交通信号通行的违法行为，处以罚款200元的处罚，记6分。酒后开车害人害己。前段时间，云南玉溪公安交警就处理了一起醉酒撞人的交通事故。
监控显示，当日凌晨，一辆白色轿车一路狂奔，到一路口右转弯时，白色轿车失控，将路边三名行人撞倒，又滑行了一段距离才停下来。接警后，民警快速到达现场处置，发现驾驶人身上有浓重的酒气。事故现场一片狼藉，三名被撞路人也是惊魂未定。事故造成三人不同程度受伤，所幸无生命危险。民警后对驾驶员李某进行酒精检测，结果显示其每百毫升血液中的酒精含量为200毫克，达到醉驾标准。李某交代，当时他喝酒后仍然驾驶车辆，在酒精的麻痹下精神恍惚，致使车辆失控，导致事故的发生。目前李某已被吊销机动车驾驶证，并被处拘役。进入生活服务板块，首先来看出行方面的消息。长春市至吉林市的吉长城际公交于今天正式通车，票价16元。具体情况，让我们一起来了解一下。吉长城际公交线路全长110公里，城际公交车长吉两市直达，途经高速公路不停车，进城方向只下不上，出城方向只上不下。吉林这边的首站为吉林市客运总站。吉林市区经过天佑大酒店、吉长公交公司、昆明街、北极街、清真寺、玉山东路、金沙中街、春光村委会，那由吉林西高速口上高速。长春的首站为东方广场，然后依次停靠南湖大路长春气象站、会展中心烟台路站、南三环临河街站，最终达到终点站长春卫星广场高速客运站。线路开通后实行循环发车，单程发车40个班次，往返发车80个班次，发车间隔20分钟。吉林市冬季的首班车发车时间为5点半，然后呢晚班车发车为晚6点。长春市区呢这边是早上16点半，最晚的一趟班车是晚7点。目前单程票价16元每人，虽然票价比以前降下来不少，可乘客的乘车体验却提升很多。我们现在这次投入的是全新的20台纯电动公交车，是为38+1。安全性和舒适性，这个都有了大的提升。吉长城际公交线路将在26号正式投入运营，该线路的正式开通标志着长吉交通一体化建设步入了发展的快车道，必将有力推动长吉两市快速融合发展，为两市在更高层次上合作奠定了坚实的基础。再来和大家说一个好消息，自12月25号开始到2022年的3月25号，从长春东到莲花山的高速公路可以享受免费。哪些车型和具备哪些条件的车辆涉及到免费标准呢？让我们一起来了解一下。为培育吉林省冰雪旅游市场，推广长春冰雪新天地旅游景区，促进长春莲花山生态旅游度假区经济发展，发挥高速公路方便、快捷、安全的通行优势，为广大市民创造更加便捷的出行条件，从2021年12月25号至2022年3月25号期间，通行于浑乌高速公路长春东至莲花山段客车1至4类车辆实行免费，所产生的通行费由长春莲花山生态旅游度假区管理委员会向吉林省高速公路经营单位统缴。免费车型为客车1到4类，包含小型轿车、面包车、中型客车、大型客车。具备免费条件的车辆为：车主需办理吉林省发行的 ETC 记账卡，安装 ETC 专用设备，通行时需通过 ETC 专用车道进出，未办理 ETC 的车辆不享受此政策。如需了解详细情况，可以拨打热线电话96122进行了解。下面来关注天气。最近几天啊，这天儿仿佛开启了速冻模式，那叫一个冷。记者从省气象台了解到，这么冷的天儿还将持续几天，具体来一起了解一下。23号开始，我省气温就明显下降。最近几天，省内天气可以说是吉林省气温今冬新低，各地也开启速冻模式。昨天是省内今年进入冬天以来最冷的一天，全省平均最低气温-28.6度，北部和东部18个市县最低气温达-30度以下。25号的早晨呢，我们省大部地区都出现了今年下半年，也就是入冬以来的这个气温的最低值。东部山区呢有4个站达到了-32度以下，最低的在靖宇站。我们预计呢，受这股冷空气的影响，26号包括27号的
夜间这个气温还是比较低的。随着冷空气不断东移，东南部地区气温受影响将逐渐增大。今天开始，省内低温范围将有所缩小，但东部山区部分地方气温仍然在-30度左右。从27号白天开始呢，我们省的气温呢缓慢的回升，到28号的时候，大部地区的这个最高气温呢都会回升到-10度以上，中部和南部地区的最高气温呢可能会上升到-6到-4度这样。再来关注今天的天气，省内各地的具体天气情况，我们来看天气预报。长春多云，-15度到-20度。白城多云，-13度到-22度。松原多云，-16度到-23度。四平晴转多云，-13度到-21度。辽源晴转多云，-13度到-21度。吉林多云，-15度到-20度。通化晴转多云，-13度到-21度。白山晴转多云，-15度到-24度。延吉晴转多云，-15度到-19度。长白山晴转多云，-17度到-28度。的吉林山山水水铺上了一层银色的外衣，大自然直风为笔，泼雪为墨。节目最后，让我们一起走进冬季的大美吉林。明天同一时间，我们再见。